来，林律师。那像我有遇过很扯的案件是，就是跟半仙联手打官司，我跟半仙算命师那一种老师，对对对，就是因为像我们都要穿这个律师袍嘛，我们都会称自己是道长，但是这个是真正的道长。听说衣服不能洗是吗？哦，对，有这个传说。但我们现在就是好像年轻一点的律师还是会洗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不能洗？就是有说就是洗了你的上面的那种胜诉的那种气势会被你运会不好。对，但其实我觉得蛮矛盾。一直败诉，他就对啊，你败诉就给他一直洗呀。败诉啊，不止洗，得拿去大庙化掉。那像这个案例呢，他是这客户他非常的迷信，所以呢他是相信了一个老师。那我为什么对这个他相信这个老师这个道长没意见呢？因为是这个老师叫他来找我的，说那个老师算他说一定要找我这样。那他有一个是他的案件是一个漏水的官司，就是楼上漏水，然后搞得他就是家里一团乱这样，所以他要去告那个楼上。那他就找了这个老师一起来。那他的特点就是他每次客户每次来开会，老师都踩一尊神，就是在踩一个神在神明。可是后来老师就提了一个议说，他想要跟我一起去开庭，因为他是漏水是民事的案件，是可以有非律师的人去当诉讼代理人。对，然后客户就是说，哦，他想要我去辅佐那个老师去开庭，就是老师为主啊。你是辅佐律师，对，律师只是去就是小书童去旁听。好没有这一句话。毕竟你是被他选出来的。对，我是天选之人，这样。你是神明拣选出来。对，然后这个就叫做共同的诉讼，所以是我们是共同诉讼代理人这样。那结果呢？开庭，法官就好开始开庭，然后就问我们是原告嘛，就问说啊，那你们请求权基础是什么？这样，那我还没回答，因为我们要讲说是民法第几条这样。那还没讲，那个老师就开始讲说，哎呦，你这个呢就是因果报应啊，因为好水生火，火生因果法则。然后法官就傻住，他开到一半中间就是。看起来有点快生气这样，然后后来就是结束之后，他就跟我讲说，哎，那个大律师，你下次可不可以跟那个当事人劝一下，说你自己来就好，那请那个老师就出去这样子。审判长是可以决定的，就是你非律师的人，如果他认为你不够格当诉讼代理人，他可以就是叫你解除这样。那所以这个老师就被解除了，我就想要松了一口气，想说太好了，我终于可以好好的办案这样。结果没想到这个老师当然还是在背后垂帘听政，例如说我又收到开庭通知，那我就跟客户讲说，哎，那个什么某某先生下次7月7号要开庭，然后他就说好，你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就给老师算一下。然后算完之后就跟我说，林律师，你这个日期不行啦，老师说我命中带土，然后说7月7号什么鬼门开，然后他会有什么什么血光煞，所以不能开庭，这样叫我用这个理由去跟法官请假。那孙律师应该讲得出来，对，这个理由怎么讲得出口？总之呢，这案件就这样子办了一年多，终于结果出来了，就是我们胜诉，因为漏水的那个状况是蛮具体的嘛，那就是要楼上赔90万。那我就很开心，就通知客户说，哎，太好了，我们终于胜诉了。那楼上现在要赔你90万。然后客户，我本来期待他会，终于就是会觉得我比老师重要有用，所以我以为他会跟我谢谢，说哦谢谢林律师。结果他没有，他说，哎，林律师那个老师真的有神通呢。然后好真的就是电话大红包给老师，傻眼。然后傻眼说，怎么了？他说今天这个判决的这个价格，老师一开始就是我去找你之前他就算出来给我，哇，然后这个日期他有算到，真的有算到吗？我是不知道是真的还是假的。有时候是真的，你知道吗？我以前那个拍摄啊，然后采访那个千亡魂啊，关洛英是绑那个红带，然后你看到你阿妈不？哇，哎，千亡魂很神奇，那个机身他坐在那边哦，然后你想要找谁，他就这样念念有词，接着你想要找的那个亡魂就附在他身上。他去地府找那个人，对，把他吊上来，就附在那个机身身上了。那个机身就会用那个人的讲话方式，甚至口气，有时候连声音都一样。哇，你看到大傻眼，你知道吗？因为那些那个信众啊，痛哭流涕，要找阿妈的阿妈就现身，要找阿公的阿公的就现身，而且他们那个表情哦，绝对不像灵眼呢，是真实的感受到阿公附在机身上面在跟他讲话。然后我亲眼就看到一幕什么，你知道吗？那个机身本来有时候有效哦，因为还没开始嘛，然后喝了几杯高粱酒又，那个是一个身高150公分的妇女哦，然后呢开始在做抽烟的动作，啊那千万别吹我，啊然后。当中有一个妈妈，阿公，妈妈啦，是妈妈啦，那个机身哦，明明是个女的哦，你才不冲呀啦，阿公，你跟妈妈讲啦，你是先把给你抬死的啦，你要怎样？然后断，他转看天空，你知道吗？那机身，顶管啦，讲未使讲啦，这是哦因果啦，
我本来就是爱有台戏的啦，麦克蒙啊啦，这查不出来啦。耶，这怎么很像你以前综艺节目的那个桥段啊？我就是因为亲眼目睹那一幕，得到那个灵感。你说会讲话的雨伞。会讲话的雨伞。那个妈妈眼见说问不出案情，对不对？好，就说好啦，啊，问不出来，不要紧啦，阿公啊，你要有欠啥无？欠啥？啊，这无妹妹啊啦，阿母有烧两个，互你无收着，免啦收着，叫唔收起啊！哦，栩栩如生，对不对？孙法官，你会相信这种事吗？我尊重，我尊重。但是它就真实的在我眼前发生，我回去也一直想说是不是我在做梦，可是这么多年来我再三的确认那件事真实发生在我眼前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讨论呢，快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按下小铃铛收看最新影片。欢迎大家在影片下面留言给我们意见，想看更多精彩内容请点选旁边的影片。